你不可能只靠听课就学会中文，我们必须在课后做大量的练习。下面的中文对话里，有我们这一课里学到的中文词、短语和句子。仔细听，试着听出我们在这一课学到的东西。当这些词、短语或者句子出现的时候，屏幕上会出现提示。开始。C001，你的帽子很漂亮啊，借给我戴一下。你可能戴不了，你的头太大了。我头不大，只是我头发又长又多，所以头看起来大。对，你的头发该剪了，都遮住眼睛了。我这有剪刀，你帮我把耳朵后面和脖子后面的头发修一下。那我剪了哦。剪吧。小心点！你剪刀戳到我的脸了。对不起，戳到哪儿了？是鼻子这里吗？C002，你嘴巴怎么了？好像有点歪，舌头伸出来我看看。不用看，和舌头没关系。我嘴歪是因为牙齿疼。你先把这个练习重复做2到3次。然后不看屏幕上的提示，只用耳朵重复听这些对话，3遍、5遍、10遍或者20遍，重复的次数越多，你的听力提高越快。关注中文的，你只用按照老魏的要求去做，就能用中国人的方式无痛学会中文。下节课再见。